秋天，爱在上海的理由就是吃一只大闸蟹。小时候，家里教我，吃完大闸蟹还要把它拼回来。我们不需要复杂的工具，一双筷子，一把剪刀就可以了。先吃蟹腿，大腿两头剪开，用他自己的小腿正好可以插进去，把肉顶出来。嗯，甜丝丝，有弹性，老好吃了。吃过的蟹腿按顺序一条条放好。大腿和小腿之间的关节全部放在一边。现在吃大钳，搬下小钳，大钳子里的肉挑出来吃。吃完，把小钳装上，放回原来的位置。另一只大钳也是一样。现在吃蟹斗，我们打开蟹盖，加点姜醋汁。蟹盖里面除了硬硬的蟹味都可以吃。现在吃蟹的身体，蟹的心、肺、鳃不能吃，把它放在蟹盖里。蟹身体里的肉和黄都可以吃。剩下的蟹壳剪碎，也放到蟹盖里。最后吃蟹的关节。记得邻居网嘎爸爸用一只大闸蟹的关节还可以喝半斤黄酒呢。蟹吃完了，剩下东西全部可以放进蟹盖，压压紧，翻过来放回去，又是一只完美的大闸蟹了。传说中的那一只大闸蟹就这样吃完了，你会觉得很难吗？